用心啊，继续来看苗栗东螺福兴村的五福庙。每一年普渡的法会结束了后的抢祭品，将做地方的传统。今年有超过200个民众来参加，也有外籍义工嘛来斗热闹。时间一个到，民众快速把眼前的祭品甲夹入去地下底，总共722道的祭品，伫个底底26秒，都互民众抢了了。时间到，徛伫咧桌仔边仔的民众动作猛烈，一直甲桌顶的贡品摕走。有人感觉一项一项摕伤慢，规气就手伸出去，甲盘仔扫到头前来摕，短短26秒，桌顶的贡品就互抢了。抢贡品的民众无顾形象，眼睛看到啥就抢啥。有人甲规包摸起来等起伤晚，嘛有人甲袋仔放伫咧桌仔，哪抢哪得，要甲贡品隆重炸走。转去的时，大家人的手里拢大包细包，这个民众逐年拢来，今年嘛是满满一包。要拿回去给小朋友吃哈。除了在地民众，阁有未少外籍义工来斗热闹，抢到2大箱。这是苗栗东螺乡福兴村的五福庙，早暗法会结束了后，就开放抢贡品。今年拢总有722袋超过12000项的贡品。规排看过去，桌顶拢是盘仔、有放金蕉、文旦、鼎等等的贡品。不过7点半，就有真侪民众伫咧桌仔边准备，炮声催泪，民众就开始抢。结束的时，每一个人拢手里挂一包。是平安的啊。庙方讲，贡品伫咧发挥了后，互民众早回去，希望互信众食平安、保平安，嘛互抢贡品将做地方40多年来特有的风俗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